我被邻家弟弟玩过3次，15岁那年，他夺了我的初吻，说盖了章，从此就是他的人了。16岁，他将全城的卫生棉买下，笑着亲我，姐姐，你终于长大了。18岁，我们酒后失控，在阁楼破译了青春期的禁果。从那之后，我便上了瘾，任由他不分场合的索取。24岁，我想结婚了，可他却说急什么，本少爷还没玩够。于是那晚借酒消愁的我爬向顶楼向他逼婚，如果你还不娶我，我就跳下去。可他却说自己是不婚主义。我转身出了国。1年后，他突然发了朋友圈配文，我想结婚了。于是我马不停蹄收拾行李回了国，翻遍了整个京城的酒吧找到他，却看见他怀里坐着一个长发清纯的姑娘。他用我最熟悉的嗓音向众人介绍，这是温柔，你们嫂子。那一刻，我只觉得天旋地转，眼前发黑。有人困惑问了一句，那婉仪姐算什么呢？他嗤笑一声，像陈婉仪这样上赶着倒贴的，我就是玩玩而已。闻言，我推门的手一顿，是啊，他说的都是实话，我早该死心了，1年前就该死心了。自那以后，我断了跟江衍的所有联系。那天我回去的时候，正好撞见喝醉的他闭目躺在床上，旁边还坐着一个女人，长得挺好看，在细心的替他擦脸。女人看到我脸上露出几分尴尬，声音有点拘束，小声地说，陈小姐。我看着她年轻的脸，浅笑问，昨天他在好友群里说想结婚了，指的是跟你吧？女人慌忙摇头，不是，你是他女朋友。他说的当然是你，我没有这个本事的。我也不管女人是不是真心不知道这一茬，客观的说，能让他收心的，你是第一个。女人不安道，陈小姐，我不会跟你抢，今天江衍喝醉也挺好，我能拿完东西就走。我对这栋别墅已经不熟悉了，所以我不知道自己的车钥匙放在哪，我打算去书房找找。路过卧室时，看见江衍不知道什么时候醒了，正紧紧地抱着那个女人，亲昵地喊媳妇儿。但我今天有正事，所以朝江衍开了口，我的车钥匙放哪了？男人闻声睁开眼，江衍看见我的同时，抱着女人的手松开了，原地站了2秒，揉着太阳穴进了书房，很快拿出1盒的车钥匙。那我就先走了。江衍揉了揉眉心，剩下的东西你什么时候搬走？有人要住进来，那些留这儿不太方便。我点点头，周末就把东西搬走。江衍没了耐心，今明2天不能。女人赶忙上来劝道，阿衍，我不急的，你别催太紧。陈小姐平常也要忙的。我想了想，做了决定，那就今天吧，省得再跑一趟了。我把最后一袋东西搬上车的时候，气喘吁吁，发动车子时，看见江衍把女人抱了起来，一边往里走一边说，看他做什么？你男人在看我。我收回视线，认真开车，路过红灯时，顺势拿起手机看了看，这一看就发现消息炸了，群里都在艾特我，要我发红包还我他嫂子。江衍的一句想结婚，所有人都直接默认是我，毕竟站着江衍女朋友这个身份的，赌我一个。何况论背景，2个人门当户对。我想了想，发了句不是我，但消息很快被刷屏，没有人在意我发了什么，依旧都在祝福和揶揄我。直到江衍拉了个人进群，群里炸了。江衍发话了，这是温柔，你们嫂子哥几个晚上聚见见我媳妇儿。当江衍带着温柔出现在几个兄弟眼前的时候，所有人就知道江衍这回认真了。小姑娘算好看，但没法跟他身边的任何一个女人比，也就江衍真心喜欢，才会放低之前找女朋友的标准。顾月一行人又高看了温柔一眼，嫂子。温柔紧紧地握着身边男人的手，有些胆怯。江衍小心翼翼地捏着他的手心，朝他们道，你们要是吓到他，就给我滚蛋。顾月笑着说，哪有这么护短的？江衍爱喝酒，一上来就点了不少洋酒，但没喝几口，温柔的眼睛就红了。江衍注意力一大半在他身上，几乎立刻就发现了，转头问他怎么了？温柔迟疑片刻，还是低着头说，我不喜欢看你喝酒。他就不喝了，开始给自己倒饮料。旁边的顾月直摇头，衍哥，你这已经是妻管严的节奏了。江衍眼神凉凉落到他身上，意思是有问题，我哪敢。顾月摇摇头，想起江衍跟我那会儿，2个人几次因为喝酒的事情吵得不可开交，后来我跟他闹冷战，他也依旧我行我素，没想过要改。谁又能想到他会有这么听话的一天呢？想到我，顾月的心在瞬间就燥热了。很早之前他就生出了一些不该的念头，只不过那时候不行。至于现在喝了点酒，有些平常有顾虑的话也就敢说出口了。顾月说，衍哥，我想追婉一姐。江衍忙着给温柔倒饮料，头也没抬，可以吗？江衍有些理解不了他的问题，你追谁来问我做什么？顾月顿一顿，无奈道，我当然不是说要追嫂子，我想说嫂子的筷子掉了。江衍立刻叫来服务员换一双。温柔心里暖洋洋的，他从来不知道，原来他真的是认真的。他知道自己很普通，一直以为他就是跟自己玩玩，突然得知自己有名分，已经是惊喜，还这么尊重他，让他有点受宠若惊。顾月的心情也很好，他跟我之间的距离又近了一步。他想喝酒，就给江衍加满了，哥，再走一个吧。江衍回头拿眼神询问温柔，后者也不想给他的朋友留下一个小气的印象，点了点头。结果江衍跟顾月喝了不少，都有些上头。温柔不会开车，已经打开 app 开始找代驾。顾月喝醉了，也不知道怎么的，就拿起电话打给了我，闹着要我过来接。我也没有多想，一个圈子里的帮忙不算事。直到来到包厢，看见倒在温柔怀里的江衍，我才顿了顿，而后朝温柔客气地笑了一下。我走过去拉顾月，但他太醉了，喊了他2声都没醒。江衍倒是被我喊得睁开了眼睛，看见我就推开了温柔，愣是要往我面前凑。我一躲他还不高兴，用力把我从顾月身边拉开，然后双手环上我的腰，又微微抬头，鼻尖蹭我下巴，活像小狗在讨好人，只是语气几分不耐烦，不许跟他拉手。我平静地说，你喝醉了。他说我没喝醉。温柔这时候走上来拉人，被他甩开了，他反而越抱越紧，轻轻地说，老婆，见我不答应。他声音高了个度，他醉醺醺地说，你再不应我，我要生气了。我没理，朝温柔招手，喊你呢。后者脸色很难看，有点惨白，开口说，江衍，我在这儿。另外2个没怎么醉的朋友过来把江衍从我身上拉开了，温柔扶住江衍，后者也没劲儿了，睡了过去。我则是去拉了顾月，注意到温柔打量的视线，开口说道，温小姐，别多想，他喝醉了就这样，逮到谁就抱谁，在场都被他喊过老婆的，这样吗？温柔主动在江衍侧脸亲了亲，说，好了，我们回家。我没说话，我知道温柔这是亲给我看的，在宣示江衍的所有权。不仅仅是我知道温柔那一亲是什么意思，周围的人也知道，这股形容不出来的火药味让大伙悻悻然。我送完人就接到了陈英之的电话。
说明天富太太圈的聚会，希望我能跟江衍一起来。我那年被拒婚的笑话，陈英之到现在还耿耿于怀，就等着哪一天能扬眉吐气。今天白天听见江衍叫我是一声又一声黏黏糊糊的老婆，那股子缠绵劲儿，他就知道好时机来了。我应是应了，但我没把握自己能说动江衍，不过总是得试一试。第二天上午，我特地抽了一个他酒醒的时间给他打电话，即便我选了一个合适的时间，那边依旧不是他本人接的电话，娇柔的女声在那头响起。他洗漱去了，我顿一顿，说明意图，温柔沉默了片刻，说：“陈小姐，不太巧，我们今天打算去滑雪，讨好长辈本就是双方约定好的事。”我说：“要不问问他。”温柔的语气虽然还是柔，却依稀分辨得出来他不太高兴。江衍说：“这种事情我决定就好。”我就没再问了。下午的聚会我只身一人前往，陈英之看到只有我一个人，脸色不太好看。姑姑，我难得穿了一身奢侈品，脖子上的首饰更是限量款。我将礼物递给陈英之，陪笑说：“江衍忙着处理跟姑父合作的那个项目，今天没法来，托我跟您赔礼道歉。”陈英之的脸色这才缓和了不少，这也算是给他长脸了。一来处理的是和陈家的项目，二来动辄上百万的礼物，都看得出对陈家的重视。富太太们看不惯他炫耀的嘴脸，却也不得不夸我是有福气的。陈英之笑容中带点遗憾，婉仪爸妈走得早，阿言体贴也算是弥补他小时候吃的苦了。阿言这孩子，婉仪说一他就不敢说二，以前他对女人哪里是这样的，我都想跟婉仪取经，怎么管男人的，这不过是在炫耀罢了。有人不屑地撇撇嘴，我面不改色地弯着嘴角，阿姨们先吃饭吧。我性格好，不得罪人，对谁都客气有礼，模样好，办事也有分寸。富太太们对我倒是挺喜欢的，只不过让他们的儿子娶我，他们又不乐意了。我没父母，陈家也在走下坡路，而且严格算起来我算个外人，以后公司半点都分不到我手里，出生到底是差了点。尤其跟江衍当年闹的那一段，谁也不希望自己的儿子捡别人剩下的，我自己也是清楚这点的。所以在江衍甩了我以后，我很少跟这个圈子里的人暧昧，不然到时候被棒打鸳鸯还要低头不见抬头见，怪尴尬的。聚餐进行到一半，我抽时间去买了单，聚会到散场，大家都还挺开心的。陈英之心情也好，非要拉着我逛逛街。不过今天着实巧合，我们刚进一家女鞋店，就撞到了江衍跟温柔。男人单膝跪在地上，握住女人一只雪白纤细脚腕，小心翼翼晃若珍宝，再给女人试新鞋。女人脚上有一块淤青，不知道是不是滑雪不小心伤到了。他凑到她耳边，不知道说了一句什么。温柔脸蛋通红，温柔胆子也大，红着脸却弯腰下来亲她的脸，又蠢又欲。我站着没动，陈英之却变了脸，他几乎是立刻走上前，狠狠给了温柔一巴掌。这动作飞快，谁都没来得及反应。江衍反应过来后，连忙把温柔挡在身后，看着陈英之的脸色有点冷。原本他还算尊重他，这会儿愣是懒得搭理，只转头去检查温柔的脸，疼不疼？温柔眼底含泪，却摇摇头说：“我没事，我带你去医院看看。”江衍看着他通红的脸，不太放心道：“没关系的。”他勉强的笑了笑，真没那么疼。陈英之简直是火冒三丈，大口大口的喘着气：“你怎么对得起我们家婉意？”江衍原本是打算一直演戏，可既然被撞上了，他也就光明正大的承认了。他的语气疏离，还带着几分火气：“我怎么就对不起他了？”陈英之双眼通红，他的青春都荒废在你身上了，谁不知道你把他玩烂了？还有什么好男人要他？玩烂了3个字，霎时间砸得我有点头晕。陈英之都这么说，其他人想的只会比这还要不堪。我想开口劝一劝，却喉咙干涩，发不出声音，脑子里却不断浮现我跟江衍有次车上乱来被拍，他的朋友背后说我浪，陈小姐够骚啊！以前没放在心上的事情，突然间就变得如鲠在喉。陈英之恨恨道：“我告诉你，我不会放过你身边这个小贱人的。”这句话简直像是触到了江衍的死穴，他眼神在片刻之内变得阴冷。我怕出事，往前走了一步，一面小心翼翼地抓住陈英之的手安抚他，一面抬头看着江衍说：“我会处理好。”我很快又低下头，语气不轻不重的：“但是你要是动我的家人，我会反抗，我对付不了你，起码不会让他好过。咱们在一起2年，我对付你那些莺燕燕，你见识过的，对吗？”江衍眯了眯眼睛，意味不明：“你威胁我？”我说：“这怎么是威胁？周围看热闹的人多了。”温柔有些怕，上来拉拉江衍，恳求道：“我们先走吧。”江衍没想就这么算了，但拗不过温柔，到底是黑着脸任由他把他给拉走了。我也把陈英之给拖出了店门，后者一路上都很安静，一直到车上，他才突然开口：“你一直都知道。”我应声：“他什么时候？”我如实道：“一直就没有和好过。”陈英之动动嘴角，想说点什么，却说不出话。我跳楼出院后去找他，每次他都不见我，我想明白他什么意思了，就没有再去找过他了。陈英之的眼睛红了，天杀的，怎么能这么糟蹋人？你当时怀孕了逼婚有什么错？他的种难道他不该负责？因为陈英之的话，车里安静了好一会儿。他不喜欢孩子，我拍了拍他的肩膀道：“姑姑，过去的都过去了，早没事了。”陈英之又想起那100万的礼物，聚会你说他送的赔罪礼哪来的？我自己买的。陈英之眼里有淡淡的绝望，我跟江衍不成，江家不再帮陈家。那本来就岌岌可危的陈家，不知道能撑到哪一天。他心疼我，却更加在意陈氏的未来。陈英之拽住我的手腕，婉意，你比她好看那么多，怎么能让那个女人骑到你头上作威作福？我盯着她看了好一会儿，收起情绪，垂眸淡淡的说：“姑姑，她很年轻，有活力，笑得又好看，1万个我都没有一个她那么有青春朝气，长相模样和这个年纪特有的生气是比不了的。”陈英之没反驳，却没打算让这件事情过去。他2天后把这件事情告诉了江家。我接到江母电话，赶到江家的时候，跨进大门就看见江衍在地上跪着，白色衬衣上泛出淡淡血迹，江父手上拿着不知道从哪金条，正一下下往他背上抽。江母眼睛都哭红了，但是也没有阻止。你怎么干得出来背着婉意在外面养人的事情？江国山早年当过兵，就是个暴躁性子，我从小怎么教你的？你就是这么对待爱人的，这他妈叫一心一意。江衍痛得闷哼了一声，语气淡然：“我跟他早就分手了。”你这不叫分手，你这叫辜负人家。江国山阴沉道：“我们没有感情了，分手很正常。爸，现在已经不是你当初那个年代了，没那么多从一而终。”江衍没什么表情地说：“你再怎么打，我也只有这句话，我得对柔柔负责。”江国山连连冷笑，一扬手金条直接甩到江衍脸上。
俊美的眉眼下方瞬间留下了一道浅浅的血印。江母到底是心疼儿子，上前拦住了江国山，说：“儿子，你爸没说错，你要了一个姑娘，让一个姑娘名声坏了，你就是得负责的。听妈的话，把外面的断了，婉意绝对要比你外面那个好100倍。”江衍道：“妈，你去跟柔柔相处相处，你会喜欢她的，你怎么就不听呢？”江母忍不住皱起眉：“妈不会接受你外面的女人的。”他就笑了笑：“你为什么非要偏心陈婉意？她很可怜，妈心疼她，她爸妈死了，妹妹不见了，她姑父不待见她，是我们家造成的吗？”江国山喝道：“你再敢说一句这种话试试！”叫婉意听到了多心寒，她微微偏头，看见挺直了背站在门口的我，脸色猛地一变，我像是什么都没有听见，弯弯嘴角：“叔叔阿姨好。”江国山跟江母谁都说不出一句话，我的视线移到了跪在地上的男人身上，他没有回头，双手紧紧握拳，显然这会儿也在气头上，保持着背对我这个动作。我跟江衍，我们是真的已经分手了，和平分手的。分手还是我先开口说的，叔叔要教育人，那我估计也该被教育。我始终很礼貌，又对江母道：“阿姨，你可以去看看那女孩，真的是很好看的一个姑娘。”江母不知道为什么听见我这么说，鼻子突然就酸了，是不是阿衍逼你这么说的？前几天来吃饭，你们不是都还好好的吗？我摇摇头，对不起阿姨，我不该瞒着您，傻孩子。江母轻声说：“你就是太好说话了，所以外面那个才敢跟你争。”因为我的到来，江国山没再对江衍动手，后者听着江母这句话，从地上起来，面无表情的上楼。江国山冷哼了一声，把金条丢在地上，面对我和蔼了许多：“婉意，你放心，外头那个叔叔会给你处理了，我们江家就认你一个媳妇。”江母同样也不认可温柔，可他态度没那么坚决。眼下他最记挂的还是江衍身上的伤口，趁江国山没注意，偷偷叫我上去给他上个药。好，我笑着说。江母叹口气：“怎么会这样子呢？我一直觉得你们很好的。一开始他领你回来，我还觉得你长得太过于好看，不喜欢你。后来我又觉得你好看也好，外头比不过你，他自然就不会往外看。谁知道会变成这样？”他爱怜地摸了摸我的脸：“阿姨现在是真的挺喜欢你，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我不确定他这是不是想去找温柔麻烦的意思。”说：“阿姨，真没关系。江衍是真心挺喜欢外面那个姑娘，别到时候弄得你们关系不好。他记恨你，你要是觉得对不起我，另外给我介绍一个就行。”江母可没法把我给介绍出去，而且江国山说一不二的性子，也是绝对认定了我的。他从储物柜里面拎出来一个医药箱，今天估计伤得挺严重的，就非要因为一个女人跟他爸倔。我没发表任何意见，只提着箱子上了楼。江衍的房间我以前来过无数回，他们第一次就在这个房间里。那会儿我被我姑父赶出来，江衍就带着我回来了。然后在我洗澡的时候溜进了洗手间，我没有拒绝。事后我泪流满面，他把我整个人抱在怀里，把他的床和被子分给我，小心翼翼地替我把眼泪擦干净，沙哑地说：“婉意姐，你别哭，他们不要你我要的，我会一直对你好。”我推开江衍房间门的时候，他正在跟温柔打电话，脸有没有彻底消肿？我这边没事，我妈没有不喜欢你，改天就带你回来见她。他耐心地哄着那边，我一直等他讲完电话，他放下手机以后，整个人就变得冷漠了不少，尤其是吴意一眼看见我时，那股冷漠到了极点，还有些许讽刺的意味。我说：“你妈让我来给你上药。”江衍扫了我一眼，意味不明道：“你真的挺厉害的。”我当然不会以为这是什么好话，我把药箱放在他身侧，想去看他背上的伤口，被他伸手挡住了。江衍冷冷地挑着嘴角说：“不如你告诉我，你是怎么把我爸妈哄住的？我让我们家温柔来学一学。”我冷淡地重复说：“阿姨让我来给你上药，你让你那姑姑以后小心，她越想得到什么，以后越会失去什么。”我皱了皱眉：“你要对陈氏动手？”江衍现在是没有这个本事的，只要江国山掌权一天，他就不可能对陈氏造成什么威胁，但他早晚有接手江家的一天。他本来就不太喜欢陈家，原本的礼貌只是做给他母亲看的，真要动手也不会有什么心理负担。江衍根本懒得跟我说话，甚至不再看我一眼，疏离地说：“要不需要你上，你人给我滚出去就行。”我说：“那你自己上，你最好让你姑姑去给我老婆道个歉。”我正要走，文言回头看了他一眼，他趴在床上，这会儿我看见他背上的伤口了，红痕遍布，洗了澡也还有偶尔渗出的血珠。在此之前，他这个人从来都是养尊处优惯了的，养就一身细皮嫩肉。我突然就肯定江国山是打错了算盘，江衍这次绝对不会服软，要陈英之去道歉，显然不可能。我想了想，说：“他确实不应该动手，但他不知道详情，以为是你出轨了，责任并不全然在他。”江衍有些心不在焉，确实有一半责任在于你我的隐瞒，可我老婆有什么错？我哑口无言，没有再跟他争辩。江衍又说：“你以为你那姑姑对你有几分真心，还不是为了利用你？别以为你改了陈姓进了陈家，就真是陈家大小姐了。”我的手用力地握了握，平静地说：“我从来没这么以为过，是吗？”他没什么含义地笑了笑。以前只要有女的来跟我搭讪，你不都亮出陈小姐这张底牌吗？陈家这个背景确实好用，屡试不爽是不是？我看着他有些心冷，那会儿他身边女人缘实在是太好了，我是长得好看，却比不上别人跟他有同样的爱好。比不上别人跟他有共同话题，也比不上别人会玩，所以我才会尽量陪他玩得开一些，又在其他女人面前抬出自己的身份，结果强迫自己玩得开。他觉得我天生就浪，我抬出陈家小姐的身份，他觉得我自以为高人一等，爱慕虚荣，其实我只是自卑，觉得自己没什么优点，看到什么女人跟他走得近都害怕。我从小到大其实受过不少委屈，大部分都能做到不当回事，这会心里却酸涩，但我不是矫情的人，很快就调整了情绪，神色跟语气都没有什么变化。我先走了，江国山还在楼下骂骂咧咧，看我下来，瞬间明白我上楼干什么去了，冷哼一声：“他都这么对你，你还去管他死活做什么？疼死他也是活该。”又转头看江母，语气不悦：“他这没责任感的性子都是你给惯的。”江母在旁边不吱声，我笑着调节气氛，说起自己工作的事情。我本来想着身体恢复没多久，做一段时间销售算了，业绩找朋友拉拉倒也不累。不过我又通过了大学辅导员的面试，还是选择去大学。江国山对我向来是比较关心，道：“要是有哪里需要帮忙的地方，你尽管跟叔叔提，只要能解决的，叔叔一定尽力给你解决了。”我道了谢：“婉意，你跟叔叔聊聊外面那个女人吧。”江国山道：“
改天叔叔让你叫阿姨去跟他见个面。这话说的其实是相当的直接了，就差没直接说要出去找温柔麻烦。像这些有钱人家的孩子，偶尔也会有在外面遇到真爱的时候，有的碰上点手段厉害的，被迷得晕头转向，恨不得把人娶回家。只要家里父母不同意，总有让人分开的办法。我还没来得及说话，就有声音从楼上传了下来。你问他做什么？你要是想知道，不如直接来问我。我微微抬头，就看见江衍站在楼梯口，脸上写满了火气，还有几分嘲弄。您何必跟一个小姑娘过不去？我就再跟您说一遍，我这辈子取定温柔了。如果不是她，那我就当光棍，您这辈子都别想要孙子了。江国山好不容易缓和下来的情绪又重新激动起来，江母赶紧在旁边给他顺背。他瞪着他，你少说两句行啊。江衍扯了扯嘴角，从楼梯上走下来，径自往外走。江母皱眉道，这么晚了你去哪？当然是去陪我老婆。江国山的脸色更加难看了，今天你要是敢踏出这个家门一步，以后就不用回来了。江衍没说话，看了眼我，然后头也不回的走了，那一眼轻飘飘的，却是在责怪我的挑拨离间，在控诉我是罪魁祸首，把厌恶不屑表现得淋漓尽致。这种无声的冤枉比直接骂人还要伤人。也是这一眼之后，我就有些浑浑噩噩的，我的耳边只有江母不停地喊江衍的名字，叫他别走。江国山也死死地盯着门口，可是出去的人再也没有回来。我回了陈家，没心思跟江母交流，沉默地躺在了床上。这天晚上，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的场景是我跳楼那会儿，可是跳楼的人却是温柔，他一跃而下，倒在血泊之中，而我就站在楼上俯瞰他。第一反应不是给他叫救护车，而是在想自己当时是不是也是这副吓人的画面。看着看着，突然就有人从后面掐住我的脖子，我回头看，江衍双眼通红，说是你害死了他。我挣扎着想解释，却一个字都说不出口，只有眼泪不停地往下流。你怎么能活着？你也该死。他的脸上出现几分恨意，松开手推了我一把，我只感觉到自己速速往下掉，这种感觉清晰无比，我经历过，知道10几秒以后的结果是什么。害怕的朝楼上只看得出一个虚拟的男人伸手，我不想死。梦里他是万能的救世主，把血泊里的温柔给救活了。救世主却并没有朝我伸出手，反而凉凉地看着我，送我一句你是罪有应得。第二天我就病倒了，我身体不太好，偶尔穿少一点就得在床上躺个几天。我这回是发烧，低低的烧，退不下去，烧得我满脸发红，体重也一连降了好几斤。陈英之烦得要命，不仅我生病让他烦，还有这几天公司的事情也让他生不出什么好心情。听她老公说江衍是处处跟陈氏作对，生意被搅黄了好几单。原本他觉得江衍自己开的公司不算大，应该构不成什么威胁，谁知道他居然还真这么有本事。至于江衍这么对陈家的原因，他心里也知道答案，无非是因为温柔，他暂时眼里就只有那个小狐狸精呢。陈英之尽心尽力地照顾着我，一直到第3天，我的烧才彻底退了下去。江母也是在我身体好的差不多了以后来看我，这回居然闭口不提江衍的事情，他只跟陈英之聊了几句江衍最近的情况。偏偏陈英之是一个不会瞒着我的人，转头就把江母跟他聊的事情转述给了我。你江阿姨说，你江叔叔已经断了江衍所有的资金来源。我没发表任何意见，连眼皮都没有抬一下。爱情扛不过柴米油盐，到时候没钱了，他在外头绝对待不住。不过陈英之不知道江衍什么心理，我就是搞不明白，明明他最近不好过，居然还要一个劲儿给咱们陈氏使绊子。按照道理来说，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。江衍当下应该做的是要在江国山断了他的资金链以后，好好运营公司渡过难关，而跟陈氏斗气不过是自损800罢了。要替那小狐狸精出气，现在绝对不是时候。我一直到听到陈氏2个字，表情才有了一些细微的变化。他想逼你去给温柔道歉，江衍当然不是傻子，也绝对知道此刻的正确做法是什么。他特地在危机关头针对陈氏，无非是不舍得温柔，怕他一直对陈英之那一巴掌郁郁寡欢，所以选择在这种情况下铤而走险。他是一刻委屈都不愿意让他多受的。陈英之在听完我的话以后，表情很是难看，他咬牙切齿道，我是不会去给那个狐狸精道歉的。而我早猜到了这种结果，温柔的存在损害了姑姑的利益，他想撕碎温柔都来不及，又怎么可能道歉？陈氏的事最后请了江国山帮忙，他一开口，那些原本偏向江衍的合作方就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江衍再牛，暂时也比不过他老子。我打电话跟江国山说了感谢，后者慈祥笑道，这都是小事，以后给我们江家生一个大胖小子就行。他向来是这么跟我开玩笑的，这会儿也没发觉有什么不对，我也不可能特地提起江衍还没有回江家的事，只能找个话题把断这对话给绕开了。江衍的事情这几天其实发酵的挺严重，这个圈子里江母一辈的人都知道，江衍被一个年轻的大学生给勾走了，为了小狐狸精连家都不回，更是连我生病都懒得回来看一眼。对此没少在背后嘲笑陈英之爱显摆的，这回真是显摆的翻了船。什么对他侄女体贴呢？还不是跟大部分男人一样，新鲜感一过，更爱外头的。富太太们更是叮嘱家里到了适婚年纪的男人少跟我接触，我模样好，谁也不敢保证自家儿子能扛住这种诱惑。陈英之也怕一出门就看见外头那些富太太的嘴脸，这几天全在家里待着，我知道外头说的话可能不会好听，所以几乎不会特地去打听，我也没有再找一个富二代的打算，只要不跟那些富太太的儿子扯上关系，流言蜚语他们说一阵子也就过去了。不过我没想到居然还有人愿意来看我。顾月提着礼物来的时候，我有些惊讶，男人第一时间就发现我瘦了，他说不上来自己是什么情绪，反正挺心疼的。听说了你生病的事，我们大伙就选了一个代表来看看你，他们都被家里警告了，不准来看你，不太方便过来，让我给你道个歉。别说富二代是什么纨绔子弟，人家在外头会玩，家里也还都是守规矩的。家里父母既然特地提起过，都会尽量不违背家里人的意愿，有那份心我已经挺感动了，谢谢。我发自内心的笑了笑。要喝点什么？我自从跟江衍分手以后，笑容都是些出于礼貌的假笑，这发自内心的一笑让顾月心底有些雀跃。有什么？茶可以吗？我想了想，顾月道，当然可以，喝什么都行，我亲自给他煮的茶。顾月坐在我对面的位置上一动不动，偷偷摸摸地打量我。他们这群人在背后讨论过无数次，大部分人都觉得我是他们这个圈子里面最好看的。在我跟江衍在一起之前，不少人都想跟我试试。江衍一开始也是这群讨论的人里面的一员，不过他最自私，占有欲强到离谱，一听见任何人幻想我就黑脸。他那时候对我的那种欲望很热切，
不是读书那块料，但为了跟我读了一个大学，硬是认真花钱请最好的老师，刻苦学了1年。而那个时候的我根本不会多看他一眼，江眼就一句又一句的婉一姐，把我给骗到手了。顾月起先一直觉得他很喜欢我，后来才知道这就是男人在捕猎时候的手段罢了。我同意跟江眼在一起没多久，他就似笑非笑说我没背景的，圈子里其他那些搞了绝对得负责，只有我没兴趣甩了，家里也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本来顾月还以为我们这么多年一直在一起，江眼的想法变了，没想到他跟我早就分手，身边还多了个温柔，可见玩玩到底只是玩玩而已，不会随着时间产生感情。谁又能想到江母江父这么喜欢我，为了我完全不接受他现在真正的心上人。顾月不知道江眼现在后不后悔当初玩弄我，你喜欢甜一点还是不甜一点？我抬头询问他，顾月这才收回思绪，看向我提着的茶壶，也不知道在修什么，有些不好意思地说甜的吧。等到入口他就知道我煮茶是真的有几分水准了。婉一姐你经常煮，我莞尔没有机会到，没有，很久不煮了。之前江眼爱喝酒，学着给他煮当醒酒茶的。顾月可真羡慕江眼，他点点头，最近几次见面他都滴酒不沾了，一喝温柔就跟他闹，我听着都烦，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忍下去的。说完话他偷偷打量着我的脸色，我神色如常，早就免疫了。既然提到江眼这号人了，什么都不说反而显得刻意，就顺嘴提了一句他们俩最近怎么样。顾月说别提了，江眼哥现在玩物丧志得很，江叔叔那边断了他的资金链，明明他的公司都已经一团糟了，指不定哪天就破产了，还天天有空接温柔上学放学一起吃饭呢。我没有发表意见，起身去冰箱拿了点甜品，我把拿回来的甜品放在桌面上，又想起什么说我去拿瓶菠萝酱。顾月看着那些甜品，知道不出意外又是我自己做的，我会的东西很多，很显然我非常适合当一个好妻子，可越是这种适合过日子的越不容易被珍惜，因为能带来的新鲜感太少了。就连顾月也不喜欢这款，只是对他而言我除外，大概是因为从来没得到过，所以一直以来都有些惦记。下一秒当他抬起头，他的那点惦记顷刻间就变成了奔腾的洪流。菠萝酱放在柜子的最上面一层，我踮着脚，宽大的衣服因为我往上伸手的动作提了上去，露出一截腰线，雪白雪白的，还很细，那种弧度他见过的女人没有一个比得上的。我回头时看见顾月脸上很红，她的呼吸也有些沉，眼神也不敢直视我，说婉一姐，我还有点事，就先回去了。行，我点点头。顾月一直到回到车上，那根紧绷的神经才稍微放松了些，他觉得自己也太弱了。夏天路上满大街都是穿露脐装的，我露点腰线根本算不上什么，可是他居然起反应了，他真的太没出息了。顾月一边鄙视着自己，一边更加频繁地开始找我，下班没事就找我蹭下午茶，时间都花在我这里了。那跟兄弟们出去花天酒地的时间就不多了，约的聚餐基本上10次缺席个7、8次，缺席的次数一多，总有人好奇他干什么去了。顾月的表弟顾泽源是最清楚的，他不太在意地说还能干什么去了，泡妞去了呗，原来是交新女朋友了呀，怪不得酒都不来喝了。顾泽源嘲道，你们也太高估他了，我估计他一时半会儿连开口表白都不敢。顾月怎么说也算是个高富帅，追女人那不是小菜一碟。顾泽源这么说着实是让人惊讶的，但是惊讶过来以后就有人反应过来了，他不会最近都跟婉一姐在一起吧？除了陈婉意还有谁能让他那么怂？顾泽源挑了挑眉，没解释的模样显然是在默认。他的余光往江眼那边扫，男人像是什么都没有听见一样，只低头玩着手机，然后很快从位置上站起来，我老婆放学了，先撤了。顾泽源说，江眼哥，我怎么记得周一嫂子下午是满课的？江眼朝他看过来，顾泽源跟他对视的几秒时间里，脑子突然电光火石般的闪过几个片段。一个是2年前团体旅游，那会儿江眼还和我在一起，哪怕是下着暴雨，他也愣是要去情人坡锁上姻缘锁。另一个是没过多久，他就去把姻缘锁给解了丢了。去解锁的前一天，也是有人聊到了我的事，说我在跟江眼在一起之前，一直在追江眼的表哥徐思言，而徐思言没看上我，2个人就不了了之了。而江眼那时也在旁边，江眼跟徐思言的母亲是孪生姐妹，他俩长相都随妈，也就导致他们有5分相似。顾泽源就像是被打通了任督二脉似的，忽然之间就想明白了一些事情。江眼跟我闹成这样，他不是因为徐思言，所以他跟我掰了，没准是在赌气。江眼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还喜欢婉一姐？顾泽源的眼神有些复杂。江眼说，你抽什么风？你要是真的一点都不在意婉一姐了，为什么我们一提到她你就要走？不就是不想听婉一姐跟其他男人的事情吗？顾泽源显得有些不依不挠，他还是希望我们和好，毕竟我以前喜欢他喜欢得快死了。顾泽源不想看我难过，温柔今天下午逃课了，告诉江眼下课的时候已经在打车来找他的路上，等他走到他先前告诉他的包厢门口时，正好就听见了这么一句话，他的笑意瞬间就浅了下去。你们在说什么？在场的2个男人这才发现他。江眼心底问候了顾泽源1000遍，朝温柔走过去之前，冷冷地看了他一眼。顾泽源在看到温柔那一刻就知道是自己想多了。江眼原来并不是拿温柔放学了当借口，他只是真的打算去接人，是他误会了。温柔转身就往外走，江眼紧跟在他身后，揉揉他介意的眼睛都红了，心里难受的要命。一个我几乎成了他的心头刺，扎得他很痛，可他还得装成若无其事的样子。你是不是真的喜欢婉一姐呀？不过也正常的，她长得确实比我好看。江眼，你喜欢她没关系的，但你一定要告诉我，不要骗我，不然我会很难过的。这话反而把江眼给逗笑了。我要是真喜欢他，那你怎么办？温柔可怜的垂着头，看上去有些手足无措，隐忍的咬着唇，一言不发。柔柔，顾泽源胡说的，我只是打算去接你，他非要说我放不下，江眼就不舍得再逗他了。他越解释越哄着他，温柔那股子委屈劲儿反而越上来了，回头拽住他的一只胳膊说，江眼，我好没有安全感，特别是面对婉一姐，我总是怕她会把你抢走，以后你别跟她说话好不好？说完话，眼泪就噼里啪啦往下掉。江眼低头给他擦眼泪，跟他保证道，好。温柔这才破涕为笑，但即便他被哄好了，顾泽源也没能躲过去这顿打。江眼拳头朝他挥过来的时候，他躲闪了几下，嘴上也求饶，还是被打到在地上。江眼真的是一点也没手软，反而是温柔在旁边拉着江眼，够了够了，
他也不是故意的。江衍伸脚踹他的小腿，还不赶紧谢谢你嫂子。顾泽元扯扯剧痛的嘴角，他可是妥妥的陈婉意一派的，因为我的关系，他并不怎么喜欢温柔，愣是没开口。他顶着这副鼻青脸肿样回家，我跟顾泽元住在一个小区，两个人在小区门口恰好撞上了。饶是他躲了躲，我也还是看见他脸上的惨状了。顾泽元这会儿也才刚成年，他父母从小就不管他，而我也没有父母，两个人有几分同病相怜，所以大6岁的我算是真的把他当亲弟弟养大的。我当初跳楼，除了陈英之，也就只有他照顾我，也就是今年他高3课多，他们见面的次数才少了。怎么回事？我拉住他不让他走，皱眉道：你又在学校惹事了。对于顾泽元而言，我就是个长辈，他小学放学是在读高中的我来接的，初中的同学会也是我替他开的，生病也从来是我送他去医院。顾泽元不想让我担心，支支吾吾不肯明说，我冷着脸，到底是没有不管他，领着他回到他家，找来医药箱给他擦药。顾泽元也很听话的一动不动，不太放心道：你的身体好了吗？你姑姑不让我去看你。陈英之一直觉得他是个混混，不让他接近我，我不在意这个，问他疼不疼。顾泽元在我面前算乖的，我在给他上完药以后，却一句话也不说就要走。顾泽元看着我这副模样，有些不安，挡在我门口，企图不让他走。明明你去学校之前答应过我，高3这年你会好好读书不惹事的。我的声音中气不太足，显然很疲倦。顾泽元沙哑地说：姐，我没在学校惹事，这是今天江衍动手打的，我什么坏事也没做。我这2个周末没有在学校待，都跟我表哥那群人待在一起。我想看看那个抢走江衍哥的温柔到底长什么样。顾泽元说，然后我今天惹温柔不高兴了，他就对我动手了。他的嘴角肿得很厉害，说话应该都很疼，但他跟我说话还是忍着疼，保持着语速，显然是怕我离开得太快，所以才着急跟我解释。我愣了愣，有些生江衍的气。一个高3的孩子，学习最关键的时候受伤影响学习，影响高考怎么办？温柔是个宝，其他人就不是人了。说错2句话，至于把人打成这样吗？你怎么就不知道躲？他躲了，是江衍铁了心不放过他。顾泽元张了张嘴，却没说话。江衍没对我腻之前，还是很照顾他这个小舅子的。他也没想到今天他会这么狠，那股狠劲儿就看得出来是对我没什么想法了。我怕他在吃亏，叮嘱他以后见到那个女人离他远点，那也别喜欢他了好吗？顾泽元说，你可以看看我表哥，他挺喜欢你，有我在他不敢欺负你。我笑了笑，我跟江衍成为了过去式，却也不可能跟顾月有什么的。顾月母亲很不喜欢我，尽管顾月不太听他妈的话，但顾母非常强势，我跟了顾月日子未必就好过了。我在心里盘算着，最近应该别再跟顾月见面了。第2天，我打算亲自送顾泽元去学校，我还是把他当成孩子的，会跟其他家长对孩子那样，送他去学校之前给他买一堆吃的。顾泽元虽然不喜欢吃零食，但是并没有拒绝，而是陪着我一起在超市里面挑零食。顾泽元现在是特别想撮合我和顾月逛超市的时候，就偷偷给顾月发了地址。顾月赶来时，我们正好在挑水果，顾泽元就把所有的东西都让他提了，给他献殷勤的机会。我心里明白是怎么回事，却也不好说什么。顾月道，几分钟前温柔还在微信上告诉我他也在这边逛，没想到你们也在。他没想到自己说了这句话以后就冷了场。我跟顾泽元对视了一眼，谁都没说话，也没有想到江衍跟温柔马上就出现了。我因为顾泽元脸上的伤，并没有主动打招呼，视线一直放在水果摊的苹果上。江衍也揽着温柔，目不斜视的从他们面前经过。顾月总算察觉到有些不对了，也没了声音。3个人谁都是安安静静的，他们这边安静，旁边一有声音就能听得清清楚楚。温柔跟江衍说的话就这么传到了3个人的耳朵里。婉意姐男人缘真好，逛个街都有2个男人陪着一起。顾泽元几乎是当场就炸了。温柔这不是在阴阳怪气的说我作风有问题吗？他火气一下子就上来了，几乎是立刻抬脚走了过去。你他妈说什么？